疫情看起来还是很稳定哈。明天数目应该比这个要低了哈，所以明天记者会就暂停一次。11号才刚说这疫情趋缓了，没想到过了不到24个小时，陈时中指挥官。因为上午自觉有相关的症状，所以他自己使用家用快筛试剂检验，那结果是阳性。因为身体不舒服，快筛阳性确诊，接下来的防疫工作将会由副指挥官陈宗彦担待。有觉得全身酸痛、流鼻水跟打喷嚏的症状。撑了2年，阿中部长还是没能躲过疫情来袭。确诊之后，目前在家进行居家照护。只不过，医福会执行长王必胜先前才在脸书上抛出防疫团队同桌工作的照片，其中包括发言人庄仁祥、疫情监测组组长周志浩、医疗应变组副组长罗义军、卫福部次长薛瑞元，还有王必胜自己，通通被列为接触者。指挥中心也表示，他们快筛结果都是阴性。指挥官宣布确诊，也让各界相当关心。祝福陈时中指挥官早日康复。部长这2年多来辛苦防疫，头发都白了许多，真的非常辛苦。希望指挥官早日回归岗位。不只是同党立委po影片，希望指挥官能早日康复。总统府发言人张敦涵也表示，蔡总统最近都没有跟陈时中开会，但时常有电话联系。总统也认为陈时中担任指挥官2年多，为防疫工作劳心劳力，几乎没有休息，也希望部长好好休养，早日康复。不过11号上午，陈时中也到行政院参加扩大防疫会议，与会的有苏贞昌、沈荣金等人，目前身体都无异样。行政院接获通知之后，也立刻启动自主应变防疫，来进行相关的清消工作。华视新闻上黄胜台北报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